华拍打上岸，台东富冈渔港仍有渔船出港，但许多渔民一早就开始把船绑牢固定。毕竟台风华嘉莎来势汹汹，上午11点就升级成强烈台风。气象署上午8点半发布海上警报，预估晚间就会进一步发布陆上警报，范围主要锁定南部、东南部及恒春半岛。华嘉莎中心附近平均风速最强达每秒53公尺，有望跟强台浣熊并列今年的风王。星期一、星期二2天将会以强烈台风的强度影响我们。今天开始，下午到晚上，嘉义以南的地区，尤其在山区，可能会出现局部性大雨。华嘉莎暴风半径持续扩大，目前预报有可能达到300公里，相当于台湾2/3的距离。路径是继续往巴士海峡，未来再往香港、澳门暴风圈的外围。明天下午之后，其实就有机会接触到恒春半岛。周一、周二影响最剧烈，东半部、基隆北海岸、屏东地区及各地山区会出现局部性大雨或豪雨，花东、宜兰、屏东、高雄山区甚至可能出现豪雨或大豪雨。截至上午10点半，未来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最高落在恒春，高达90%，兰屿83%，高雄64%，屏东、台东、台南也有4到5成。目前来看，屏东跟台东明天放台风假的机会看起来应该是会比较高一点。高雄会不会放假，可能就还要再看一下这个风雨预报这个情形。专家指出，周二暴风圈就可能脱离台湾陆地，继续放台风假的几率不高。随着华嘉莎逐步进逼，东部、南部务必严防强风豪雨，做好防台准备。